这位大爷的电动车让别的修车师傅检查是差速包的问题，我们看一下是怎么回事。就是这个声音，我们看一下是不是差速包的问题。先把这个轮子顶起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晃下里外是有一点间隙的，但是拧动转把听这个声音是正常的。我们看一下另一边这个轮子有没有问题。这边这个轮子上下是有间隙的，有晃动幅度。我们拧动转把，发现这个轮子的噪音明显要大一点。我们怀疑这个轮子里边有可能是有问题的。现在我们拆开检查一下。好，这个轮子拆掉，我们就发现了问题了。看这个轴承明显已经不行了，已经损坏。刚才大爷来的时候还问换个差速包要多少，这不拆开，明显一看不是差速包的问题。不拆开检查，确实不好确定是哪里的问题。这要比换差速包省了不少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给它更换这个轴承。我们还是用这个工具，看能不能把这个轴承外边损坏的这个外圈给它拉出来。把这个工具给它拧上去，固定好之后，我们现在用这个电动扳手打这2颗螺丝，看能不能给它顶出来。这个轴承是有点紧，生锈了，我们调整一下位置，继续用这个扳手顶这2颗螺丝。终于这个轴承外圈还是顶出来了。好，接着我们把这个轴承损坏轴承的这个内圈，在这个半轴上也把它给拆掉。好，这个很容易就拆掉了。现在我们开始给它更换新的轴承，先把它给装到这个半轴上。半轴装到位之后，我们现在给它安装到这个车上。我发现这台车安装轴承这个位置特别紧，刚才拆的时候都特别费劲，现在安装这个新轴承也是特别费劲，砸了好几下没砸进去，用好大劲往里边砸才把它砸进去，最后这里半轴都砸进去了，轴承没进去。往里边砸这个轴承，砸内圈用劲太大的话，把这个轴承怕给它砸坏。然后我们用这个旧的轴承外圈套上去，砸这个轴承外边，这样使劲砸没有问题。砸到位之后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卡簧给它卡上去，这个半轴就安装上去了。现在这个刹车呢给它装上去。最后看到这个轴承这里砸的已经受损了，应该问题不大。我们现在轮子装上去看一下。这里安装好之后，空载运转的时候不知道是什么声音，大家听一下，就是这个声音。然后松掉转把再拧，这个声音又没有了。然后试了一下，也没有听到其他的声音，不知道这个声音是怎么回事。大家感觉刚才那个声音是怎么回事？不会是钢珠掉进差速包里边了吧？